你看这台洗衣机在洗衣服的过程当中，衣服在里面趴着直雇佣，根本就摔不起来。而这台洗衣机在洗衣服的过程当中上下翻滚，形成有效的摔打力，感觉这台洗衣机特别有劲儿。而这台洗衣机直雇佣是不是就没有劲儿啊？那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你买洗衣机的时候呢，你把这个盖儿打开看看就能选择好洗衣机啊。今天我来教你，你看啊，你呢转到洗衣机的后面，你把这个后盖给打开，你会发现它呢叫直驱电机，并且呢转子是金属的，这个也叫直驱电机，但是呢它是塑料转子，塑料转子就不行。因为呢，塑料这种转子来讲的情况下呢，它不耐高温，在高速运转的过程当中，电机会产生高温，这不就着火了吗？而且呢，像这种塑料的情况下，扭矩给的不敢太大了，扭矩给大的情况下，极其它就容易断裂。那你看这个洗衣机不就是好洗衣机吗？金属的，耐高温，同时扭矩给的大，这样的情况下呢，衣服能抡起来。当然了，你把后盖给打开之后，如果说你看到这种电机的情况下，尽量就不要去选了。它叫皮带电机，你刚买回来的所有的洗衣机用的时候都很好用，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皮带电机呢就出现问题了，比如说有噪音呐，因为它有摩擦有噪音嘛，而且它会发生严重的抖动现象。但是呢，有的一些朋友们就认为什么呢？皮带电机好，但是呢你也得会挑，为什么得会挑？你看啊，这两台洗衣机是不是都是皮带的？这个轮它就大，这个轮它就小，哪个好哪个不行？而且你会发现小轮的这块呢，单独上了一根接地线，那桶上了接地线之后呢，拿取衣服的时候呢就不容易触电。而这台洗衣机你看它就没有这根接地线，但是呢它把这个端子还有这个孔全给你开了，线没给你上，哪个好哪个不行。同时你看啊，这个实际上就是它的一个电机，这个电机是灰色的铁皮的，但是你看这个是白色的，看见没？所以呢皮带电机你也得会挑啊。当然了，皮带电机现在已经淘汰了，能不选咱就不选。其实直驱电机也不一样，你看啊，这是有开孔的，有塑料的，这个是全金属的。咱今天选洗衣机，把后盖打开，你就选它。这样的情况下呢，衣服它就能洗得干净。然后呢，后期洗床单、被套、四件套的时候呢，它也能抡起来，它就有劲儿。我再教你一招，你看这台洗衣机是不是没有劲儿？其实它的摩擦力就没有那么好。这个东西叫什么呢？白色的叫提升筋。你看这个提升筋啊，咱就拿手去量，正好是一拿，而且特别的矮，并且呢上面是直的，是不是？你看这台洗衣机是不是有劲儿？你看人家提升筋就不一样，整个的这个提升筋呢是特别的长，看见没？还差一块，而且特别的高，上面会形成扭曲的状态。而这台洗衣机你再看它的一个内头，这个内头呢它是凹凸不平的，但是呢它全是小方块，太规则了。你适合棉的，但是未必适合棉麻的或者是涤纶的。但是你看这台洗衣机，它整个的内头呢是大圆小圆，高度是不一样，而且大小不一样，那这个摩擦力是不是就好，适合多种面料？所以呢洗衣机强大了，形成一个强有力的扭矩，同时提升筋长，提升筋高，内筒的摩擦力好，那是不是一下就能抡起来？你买洗衣机你得摔呀，你不摔那衣服能洗得干净吗？甚至呢现在网上好多人告诉你，咱们呢看内筒的时候一定要看它的一个直径，只有大直径才能形成一个有效的摔打力。但是你转过来你看这台洗衣机，这台洗衣机都见过吧？像这种小筒的，你小筒也能形成摔打力啊，是不是啊？洗衣机在转的过程当中，你看这不就摔了吗？其实衣服轮到一半的时候，其实它就能摔。你看这个筒大小跟摔打力没有任何的关系，它是根据我刚才说的电机还有那个提升筋包括摩擦力，它是一气呵成的。你不要看直径，你重点看它的一个深度。你看啊，咱们买的洗衣机同样都是10公斤的吧，这台洗衣机它内筒的深度能达到多少呢？33。而这台洗衣机它内筒的深度可以做到多少呢？36。你36和33差了3公分，买大不买小，因为内筒深了才叫大容量的洗衣机。那你这一堆衣服一下是不是就能洗完？而内筒小的情况下，你就剩那么1件2件，你愣是怼不进去，那你是不是就下一趟洗，费水费电，而且呢浪费时间？那这台洗衣机它就好，这台洗衣机它就不好呗，就是这么点事儿。还有人告诉你看洗净比，这两台洗衣机它俩的洗净比其实都是一样的，都是1:2。
但是呢，两台洗衣机洗衣服截然不同，看见没？在里面趴着是不是直雇佣？根本就什么呢？没形成有效的摔打力。那你1.2的洗净比能行吗？那你看这台洗衣机也是1.2的，衣服在里面呢直摔，形成有效的摔打力，那这就是一台好洗衣机呗。所以呢，不懂电器知识的你多看看我的视频，真就是对你有所帮助。